还真挺想谢谢他的。哦，在我最无助、最悲伤的时候，鼓励过我，鞭策过我。天哪，世界上怎么会这么善良的女生？真的，你得好好谢谢她。哎，想谢谢也没有用啊，她突然间出现在我的世界里，莫名其妙的又不见了。而且其实这个人吧，真的是挺奇怪的，总是遮着半张脸，我又见不到他长什么样子，神经兮兮的，脑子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说人家神经兮兮的，哎呀，也总比某些其实杀马特好吧？天天天的什么贵族，什么 Q 币，什么头套都挂嘴边。嗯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就是小仙。不是你拦着我，早就。说了是，我还不信呢。真的是你啊？当然了。哇，宇宙真奇妙。知道就好。哎，那怎么多个二维码？哎，手机给我上。走开。徐晓东。在这呢。哎，你可以呀、啊。哎，你是不是还想偷偷跟我表白呢？哎呀，你别扭扭捏捏的呀。哎，你是不是早就喜欢我了？哎，你别回避呀、啊，你正面回答我。是，一直都是。雷书家，欢迎你来到我的世界。